Hello， 大家好，又是星星我啦，欢迎来到星星说鬼。感谢这期故事的投稿人 Teddy。听故事前可以先帮星星订阅点赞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更新，还可以让星星的频道让更多人看到哦，感谢你啦！对了，这期故事将由冰皮主演哦。那我们开始咯。这件神奇的事发生在我刚上小学1年级的时候，当时家里有我爸、我妈，一个刚满2岁的妹妹，一位1年级女佣 Sophia， 还有一个还在我妈肚子里的弟弟。那时候我们一家刚从阿嬷家搬去了一间新买的公寓，虽然算不上高级，但是空间还算大。从那时起，我就有了自己的房间，我就是自己房间的 Queen。冰皮，冰皮，爸爸妈妈今天也会很晚才到家。是啊，冰皮乖吼，妈妈昨天又买了你最爱吃的草莓蛋糕，奖励你听写拿100分，放学回来记得拿来吃哦。虽然说有自己的房间是很爽啦，但我还是希望我爸妈可以多陪我嘛。不过也没关系，反正家里还有 Sophia 跟我妹陪我嘛。冰皮，下课我们可不可以买芒果口味的啊？当然，我也就随便考考，就不小心每次都100分了。只是后来的我发现，原来家里不是只有 Sophia 跟我妹妹。有一天晚上，我在睡觉的时候，突然听到了妹妹的哭声。由于平常都是 Sophia 去处理的，我就放了个声，打算继续睡觉。但是过了一阵子后，我妹还是在哭。无奈的我只能自己起床去安抚我妹。Sophia 都没听到吗？睡这么死的吗？当下我看到 Sophia 还在睡，就想着自己先去我妹的房间看看。奇怪，怎么没有听到我妹的哭声啊？ Sophia 都没起床啊。没错，要知道我妹只要一哭，如果没有我或者 Sophia 去安慰，她是绝对不会停止哭泣的。只是不知道怎么了，我才刚走到我妹的房门口，哭声就戛然而止了。于是我轻轻地推开了房门，查看情况，就看到了我从来没看过的画面。我看到在我妹妹的婴儿床旁边，竟然站着一个半透明灰色的人影。那个人看起来像是稍微比我大一点的小女孩，而她似乎正在逗着我妹玩耍。而我妹不仅不哭了，反而还发出咯咯的笑声，她的小手在空中挥舞，仿佛在和那个人玩耍似的。而这时，那个女孩也发现到我看得到她，就慢慢对我笑了起来。看到这个画面，我就傻眼了，完全不能理解到底是什么情况，这个人到底哪里来的？于是当下我做了一个决定，那就是人呢？去哪里了？在这里。咦，冰皮，你怎么站在这里呀？Sophia， 刚刚那边有人在跟妹妹玩啦！你怎么现在才来啦？我来看一下妹妹啊，这里哪里有人？你是不是看错？而这件事后，我就一直在想，那天我看到的到底是什么？
好奇心之下，我就把那个身影画进了我的小绘本里。哇，冰皮，你在画画啊？画到很好看啊，可是你在画谁？对呀，他到底是谁呀？我也想知道呢。而且，怎么总隐约感觉有种莫名的亲切感呢？而那天夜里又发生了类似的事。我记得当时我睡到半夜尿急了，就想起身去厕所。在经过我妹的房间时，我下意识地望了一眼。一切正常。而当我上完厕所回到我的房门口时，我却看到我的床上再次出现了一个半透明的人影，只不过这一次那个身影是一个小男孩，而他看起来比我小。透过窗外微弱的月光，我看见他正低着头，手上好像捧着一本书，在专心地读着。当他发现我看到他的时候，他缓缓地转过头来，我看见那是一张苍白却清秀的脸。他看着我，眼里没有恶意，反而有一种说不出来的温柔和平静。此时，他突然对我露出一个超大的笑容。可以想象，当时才7岁的我，真的被吓得不轻啊！怎么了，冰皮？Sophia， 家里有鬼，你家里有鬼啦！那里有人，不认识的人啊！但是就在我大喊了过后，那个小男孩就突然消失了，房间里根本空无一人。在哪里？我什么都没有看到啊！你是不是又看错了啊？有啊！不管啦，我今晚要跟你一起睡。好啦，我们快点睡啦，明天还要上学。而之后，我也有找机会跟爸妈说了这几天发生的事情。你最近是不是看卡通片看太多啦？想象力很丰富诶。不是，我是真的看到了啊！好啦，你赶快吃，多一下要到补习班了吼。想当然的，我说的一切都被他们当成是小孩子的胡说八道。那件事后，时光飞逝，20多年过去了，我也长大结婚了，并决定在2023年跟我老公计划要孩子。之后的孕前体检都很顺利，医生也让我们了解到说，原来胎儿在1到2个月，如果发现不健康是可以拿掉的。感谢老天保佑，婚后的第2年，我也成功怀上了我的第1个孩子。孕期间，孩子也很健康。当时我跟我老公兴奋地回去跟我爸妈报喜，而在跟我妈聊天的过程中，她才透露了一些我以前一直都不知道的事。跟你们说，其实你妈我以前怀孕就是产检后发现头2胎的小孩不健康，所以只能无奈地拿掉了。唉，你们很幸运，要好好照顾身体呢。妈，你以前拿过小孩哦？还2个？是的，听到这里，我似乎瞬间明白了什么。对呀，我一直没跟你说啦。有时候想起来，要是他们能健康长大，你以后会有哥哥还是姐姐呢？而我妈之后好不容易再次怀上第3胎，就是我啦。庆幸的是，我出生后一切平安，也顺利健康长大了。之后还多了一个妹妹和弟弟。这时，我再次跟我妈提起我小时候看到那2个小孩的事，说是在家里看到一个女孩和一个男孩，当时年龄跟我差不多大的。细节拼凑起来后，我觉得搞不好我看到的也许就是我的姐姐和哥哥呢。而看得出来，我妈似乎也开始相信了。是吗？唉，真的很可惜，我跟他们没有缘分。那一刻，
我儿时的记忆突然涌上了心头。我还清楚记得那晚在婴儿房跟我妹玩耍的小女孩，和那位在床上对我微笑读书的小男孩。原来他们不是什么恐怖的幽灵，而是我未曾见面的哥哥和姐姐。也许是因为我跟他们有某种缘分，才会让我看到的吧。想到他们可能真的是我来不及出生的哥哥和姐姐，已经有小孩的我，平日里想起他们，总会有种莫名的心酸和可惜。虽然我们没有机会一起长大，但我知道你们一定也在那个世界快乐地生活着。希望下辈子我们能做一回家人，一起玩耍，彼此照顾。哥哥姐姐，我们有缘再见了。怎么样？大家喜欢今天的故事吗？很感谢你们看到这边哦。喜欢的话，一定要帮星星订阅、点赞，或者加入会员，小小的支持星星哦。我跟饭团就先谢谢你们啦。如果还看不过瘾，星星这里还有更精彩的故事，现在就点进去看吧。最后，各位加入灵星鬼探社的社员们，干部阿燕、阿燕、雷克斯、Jean 和 Clay L， 谢谢你们的支持哦。特别是荣誉社长陈伟志，感谢你们啦！